知道这就是开启九转玲珑阵的代价，是要巫族灭亡。那元灵呢？他自出生便注定要背负的使命，终需他自己去面对。圣巫女只为巫族而存在，只有圣巫女倾城，请陛下忘了以前的倾城。只要我们在一起。 就算遇到再大的困难，我亦会与你风雨同舟，共同进退。宁王府中暗藏疾兵，已遇难，即刻捕拿入宫。陛下，叔父还是我的杀父仇人。若是你心中只有四哥，可如今我的心里也只能容得下你了。 你若对他有一丝一毫的动心，我就去爱别人。我要娶清晨为妻，求长老成全。你可知如何才能放弃圣巫女的身份，受六刑，过死关？从今往后，巫族将再无清晨其人。元灵不为事，以圣巫女为后。 本王要替天下除却这个逆贼。如今，唯有开启九转玲珑阵。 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绝不会让你爱上我。